横行霸道，但是胡作非为，蛮不讲理。真是太离谱了，他竟然停在路中央挡住我们前进。好霸道哦，他停在路中央不走，我们就不能前进了，有什么办法吗？有什么办法？能跟他讲道理吗？唯有等他自己走开了。娜娜，他终于慢慢走开了。哎，这螃蟹真是横行霸道。横行霸道，但是胡作非为，蛮不讲理。